录影哦。你有感觉被拔起来吗？完全没感觉啊。你有拍到拔起来那刹那吗？我的手会抖呢。我真的哦，你有拍到拔起来那刹那吗？哦，你被录进去了啦！这个毛细孔真的是好厉害哦！你有看到吗？你这样拍得到吗？可以啊。我恶心哦！你这样在我这么近的看着，够恶心。就是这样，要这样才过瘾，你知道吗？太恶心。等一下，我要再找一个厉害一点的。有没有爆浆的感觉？你会喷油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去找一个痘痘的。我洗那么碎的。我每天都洗得很干净的。你把它重复刚刚那画。不小心摸到鼻，撞到鼻孔。这里。这个已经氧化了。怎么样？你怎么发出声音了？有拍到喷出来那刹那吗？有。什么都没有什么挑战性的。看，你看生小孩自己，有厉害吗？有。然后再一个。这个。你不要再发出声音了。我看，楚乔的配音更帅气。